路途漫漫，可否岁月多成全，花月满天。夫人说的对，说的对，赶紧回去做饭去，听到没有？这就去，这就去。你若想吃，我也给你做。你饺子都包成那样，做的饭能好吃吗？走吧。这又是喜幔，又是红灯笼。原来你这两日躲着不见我，就是为了做这个。看来穆大人是动了凡心，想要成亲了。谁想成亲了？我就是看院子太冷清了，想好好布置一下，没成想居地居然搞得这么隆重。我觉得很好，喜庆热闹，让人觉得心里舒坦。这是送给我的。嗯，就当是咱俩的定亲礼物，就是我的手艺有点粗糙。我觉得很好。怎么就直接挂身上了？不行不行，这么粗糙的手艺被看到多丢面子呀！我不嫌弃。你不嫌弃我嫌弃，现在世人皆知义正王可是我的外室，要是让人家知道了我的手艺如此上不了台面，我的面子往哪儿搁啊？早知道你要给我名分，我又何必自保自己是外室。定王殿下这是后悔了？我早已是你的人了，如何能反悔？你何时是我的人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现在全定京的人都知道我是你的人，还嫌不够？定王殿下这般抠字眼有意思吗？比两相情缘更远，千帆过境。我觉得定王殿下这是在仗势欺人。那你也可以欺负我呀。我可以欺负你吗？当然。岁月多成全，花
整夜戏还要继水花年。哎，什么好事不叫我呀？王爷也真是的，这下没了顾忌，简直是无法无天。啊，穆大人，陛下召见。陛下。